是琛哥哥。别哭了。医生说你得了一场心血癌。抱歉，瞒了你这么多年。可是前世宋之琛一直活着啊。等等，前世在我和傅北京结婚之后，宋之琛就跟我说要移民去澳洲，从那之后再也没有见过他。正是现在这个时间点，前世他也死。怎么敢？他竟然连死都不让吃。你不是我的细妹，我的细妹又傻又天真，你跟他完全不同。不是的，不是的，你真的是，我是你的媳妇，那个喜欢了你很多年，被我坚持下来，是喜欢别人的不行。喜妹啊，我知道你眼中有恨，但我不知道你发生过什么事情，你千万不要被仇恨蒙蔽了双眼，错过了最好的人。是这个，喜薇，我累了。我喜欢你，喜薇。很抱歉，弄丢你了。什么？求求你了，你醒醒！求求你了，你！